先看视频。我对天发誓，谁一口气能吃5根这个瓜辣条，我奖励100万，京巴不为例。此视频为证。反正我不行，我最多吃2根，太辣了。这辣条吃完还能挣钱，买了。这是一个来自浙江的粉丝艾特我测的，他说只要我测了他，就要用指甲盖给我点赞。咱就说这指甲盖他能点赞吗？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还有个粉丝让我挑战一下，第一口气能在手机上打出多少个3？我来试一下。我打了这么多，你打了多少呢 ？Nice， 兄弟们，我这买的可是爆辣的。今天我们来看看这爆辣的到底有多辣。而且它这上面还有一句顺口溜：上班咬咬牙，下班翻天马。直接开炫。这也不辣呀。兄弟们，我承认它确实挺辣，辣到爆炸呀！